钢铁直男第一次谈恋爱会是什么表现？单身狗了30年的道山告诉志平：“저엄마빼고여자한테진짜처음받자랑입니다가문의영광이네志平来不及生气，只能先帮道山看看信息。达美是为了感谢道山在聚会上帮助自己，问他有什么想吃或想要的东西。道山再次展现了钢铁的一面，他直接编辑我想吃炸鸡，还有想要128G 的大内存硬盘。为了不破坏南道山在达美心中完美的形象，志平让道山按照自己的要求回复。갚을필요없어갚을필요없어이미고맙다는말로다갚았으니까이미고맙다는말로다갚았으니까다갚았으니까어좋은꿈꿔좋은꿈꿔키키빼요그거빼요当达美收到短信时，直接从床上跳了起来，完全一副花痴的样子。她跑出去告诉奶奶：“我今天见到南道山了，时机超完美，他就像一个模特出现在我眼前。关键是他还没有女朋友。”然而达美并不知道，真正给自己写信的人是志平。第二天，奶奶把达美的原话告诉了志平，志平则一个劲的吐槽南道山，说他也就个子长得比我高，要不是有我打掩护，早就被人看穿了。奶奶听着志平的描述，想着谎言终究会被捅破，不如趁现在事情还在控制范围内，直接把达美从美梦中叫醒。另一边，达美却已经辞掉工作，她找到道山送上礼物。금전술한건데돈을벌어다준대글쎄나나무가돈을벌어다주신고마워达美说自己已经辞职了，想要加入道山的创业团队。道山只能尴尬的点头，大家知道这次是玩过头了。达美走后，志平交给道山200万表示感谢，他说奶奶很快就会把真相告诉达美。可道山已经喜欢上达美，他不想因此结束自己刚刚开始的初恋，他想继续隐瞒下去，于是向志平提出入驻沙河创业基地的想法，这样达美就可以跟他们一起创业了。可志平根本不看好他们，认为三山科技倒闭是迟早的事。就在此时，一个好消息从天而降，道山的智能识别技术拿了全球科技大赛的第一名，这让志平看到了他们的可能。他特意找到沙河的创始人，希望自己成为这一届的创业导师，创始人欣然答应，道山也顺理成章地加入了沙河创业基地。为了不让达美伤心，志平劝奶奶先不要告诉达美真相，他决定帮助道山成为达美心中的理想型，这不禁让奶奶认为志平喜欢自己的孙女。너혹시이런이유가우리달미를좋아했어另一边，道山也在劝说好友让达美加入，好友不解他为何会对一个陌生人如此上心。도사아너혹시그서달미라는여자좋냐面对同样的问题，两个人给出了不一样的答案，一个违心的摇头，一个勇敢的面对内心。